Hello， 大家好，我是陈浩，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要和你分享的就是如何更改 Mac 的用户名字。我想说的就是，如果没必要的话，就不要更改这个名字，因为它本身就有一个风险。在还没有开始之前，请容许我打一个小广告。深奥 TV 会一直更新关于 MacBook 和 MacOS 的使用小技巧。如果你对这方面的资讯感兴趣的话，欢迎你订阅和关注深奥 TV。那我们开始吧。在还没有更改名字之前，有两件事情我们需要先做准备。第一，备份，也就是备份你所有重要的资料。第二，添加一个拥有 admin 权限的用户。首先，我们先点击左上角的这个 Mac logo， 然后选择 System Preference， 然后再选择 User and Group。这里我们先打开这个锁头。这里我会添加两个 user， 点击这个加。首先我会添加 admin 的 user， 然后我再添加另外一个 admin user。我们会用这个 account 来作为示范。做了这两个准备动作过后，我们就可以去更改我们 Mac 用户的名字了。所以现在我们就去的这个 account。好了，我们现在已经到了 User Test 的这个 account。首先，我们先打开 System Preference User Group， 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账号。现在我们打开这个 Log， 然后 Right Click Advanced Option， 然后更改 Full Name。OK， 我们就已经更改好了这个名字。这里呢，我们需要注意的就是，只要更改 Full Name 就好，千万不要更改。影片的最后呢，我会示范如果更改 account name 过后会遇到什么样的问题。除了更改 full name 之外，我们还可以更改 home directory， 不过我也不建议你去更改它。 Right click advanced， 这个就是我们的 home directory。 你可以选择已经拥有的 user， 或者是你可以 create 一个新的，我就改成2，然后就按 OK。 restart 过后就会更改你的 home directory 了。不过这边要注意的就是，一旦你更改过后，你里面的一些 setting 就会重新设置过。那么现在我就会示范如何更改 account name。 我们这边先注意哦，我的现在是 admin， right click advanced option， 然后这是 account name， 然后 OK。 你会发现到我已经变成 standard user， 而且我并不能更改成为 admin。这个时候你就必须使用之前我们已经 create 好的 admin user 来进行更改。好了，以上就是我要和你分享的 MacBook 和 MacOS 的使用小技巧。如果以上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的话，欢迎你给我个赞，也分享给你的朋友。如果你有什么使用小技巧，或者是 App， 或者是你在使用 Mac 时遇到什么样的问题的话，欢迎你留言给我。那么我是申浩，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拜拜。